首先，徐小清的事件来龙去脉，你要不要先帮我们讲一下？对啊，礼拜五的时候呢，就说徐小清的大姑去涉案嘛，因为其实他大姑就是刘向杰，我这个在高中的时候就认识了。他跟这林育伦就另外一个涉案的怎么认识的？这事情我完全是见证的。那但是因为我跟林育伦已经五年半没有联系了，又一些对他工作上一些风格比较不同，所以就没有联络。那刘向杰是十几年没有联络了。那但是呢，其实在过往啊，对他们的一些行事作风啊，还有他们的过人的故事，以及有非常多的共同好友。嗯，所以其实我对于这个事情一眼就开始觉得，哎，这个事情事有蹊跷。嗯，那但是又想说，这礼拜五晚上嘛，就看看礼拜六有什么发展。那礼拜六徐小清很急着出来，然后讲出一个名言说，说那个只是姻亲，严格来讲不算一家人。大家觉得说啊，你说什么两岸一家亲啊，大家都是什么一家人？你跟中国人是一家人，结果你大姑跟你不是一家人，他是这样讲的嘛？第一时间这样切割，他这样切割这个之后，我就觉得说啊，你这个就摆明说谎嘛。因为我这种熟知内情人就知道说事实完全就不是如此，所以就从证据证明的是说呢，刘向杰在去年11月17号。在徐小新一个他在 YouTube 上面那个最热门的社群之夜，社群之夜，其实你知道吗？他社群之夜这几个字哦，我必须讲，他是学我们的，这是抄袭，抄袭，好不好？社群之夜 是蔡总统在2019年的时候先做的，我才是社群之夜的主持人，好不好？我是本来想要告他侵权的，所以我跟你讲，诈骗都是。有钱就表示我们才是正宗，好不好？成功才会有人抄啦。那他弄了个社群之夜，刘向杰就有去帮忙，这个他们公关公司就有去帮忙去办嘛，这样。那这就是跟徐小清一开始讲的版本不熟，两三年没联络，两三年前呢，他们就跟夫家借了2000万，然后是头痛人物。那他们用这个方式，他第一时间的做法是切割，哦，就跟事情刚刚没有关系。结果呢？这个深夜的时候把文章一泼出来，哈，一踢，因为这个就罪证确凿，就很明确了嘛。就是说徐小清说谎，他隔天呢，就是原本预计好要去坐车要去花莲，然后去到花莲的这个路上，你看到他们有个合照，罗志强有泼那个合照，徐小清那个笑容就是有点勉强啊，肯定在想啊，怎么办？我要怎么想？那想好半天，然后到了这个花莲这个之后，一出去就记者就已经围上来了嘛，很多记者就在那边要去，问他，还很冷静的去问哦，就一走出那个门，一看到傅崐萁就开始。哭，那当然演技的那个部分的话，有很多专家可以去评论。我们现场就有专家，你不用评演技，因为你的演技通常对，因为我讲内容太多了，所以我这边就先省略。反正他那个哭就是好，我先回到帮大家讲一下啦，就是这一张图，就是说林育伦被羁押中，好，林育伦，然后呢，这个林育伦的同学就是刘向杰。啊，其实他改过名字，他原本叫刘子杰，他更早叫刘纪元呐。他改过不止一次哦，改过两次。因为他改刘子杰之后，发现那个子杰，人家听到就很以为是男生的名字，是那个人字旁的那个杰，所以他又再改了一次。是，那他是谁呢？其实他就是刘彦礼、刘继勋，台中研考会主委，也台中研考会主委。那他是谁呢？就是徐小新的先生。所以我刚刚讲说他是大姑哈，没有错。好，然后再来呢，他被收押了。那他跟他的先生。杜成博哦啊，那现在叫杜哎杜秉成是现在的名字，现在的名字对不对？现在的名字对，好，所以说呢，这三个人因为诈骗的关系，现在是被收押的过程的状况。然后呢，徐小新就因为跟他们是一家人，那你要知道，徐小新过去就是这样嘛哦，比如说他之前拿过郑文灿啊，然后讲过陈欧珀啊，都是一张合照哦，就说人家说你要站出来啊，因为跟诈骗集团零距离啊。好，那所以说他就用哭或者是用别的方式来讲说其实我们早就没有联络了。来，老农继续啊，他第一时间的说法是完全没联络嘛，后来我就证实说他去有办活动之后，其实徐小清哭了之后呢，他讲的一段是有设计过的，他要用哭这场戏去呢重置他的口白，他的供词就改了哦，他改的供词，第一时间的供词是什么？第一就是不是一家人嘛，不是一家人就都不熟啦，不管是跟刘向杰，好像是说什么，觉得他是他们家的头痛人物，然后呢，早就不往来了，2-3年就他就用很精确，很少往来，因为他就是留一点点余地在那边，他没有说完全不往来。但是他也有讲说没有任何合作关系、oh. 那但是这个就错误了嘛，因为才选前的时候社群之夜就是他们办的、啊、那他所以他在哭完之后他讲了一套新的说辞哦，他的这个说辞呢是说因为杜秉成才是问题人物，刘向杰不是、oh, 因为刘向杰切不掉，刘向杰切不掉了，因为他本来是说
大姑算什么家人？不是家人，對對對，要把它切开。后来发现呢，没有办法，切不掉。因为包括呢，我看你在网络上放有一篇文章，是说还找出来说，如果这个刘向杰就是他大姑是问题人物的话，他到今年过年都还回婆。对，我要讲一下，等一下回娘家过年。没错，因为呢，今年过年是二月在八号到十几号嘛，十一号的时候是农历过年的这个时候，然后呢，这个刘向杰就在脸书上面，然后呢就要讲到是说他回去啊，妈妈就在看剧，看一个中国剧叫《小城故事拖》啦。因为这个剧我本身也没看，我也不知道好不好看。那反正就是他回去过年。那你知道为什么这件事情还蛮重要的？是说为什么？按照徐小欣的说辞，就是这个刘向杰跟这个杜成博啊，他们应该是跟家里关系很差。啊，那既然如此，刘向杰根本不可能每年固定的农历年头去过年，因为你跟家里借了两千万，你又不还，那当然是会有很多紧绷跟压力。但事实上，在刘向杰相关的一些脸书记录上，从来没有发生过这种事，那就是徐小欣硬扯、乱扯的啦。然后呢，这个时间点呢非常的这个明确，就是在去年过年的这个期间，所以他跟刘家哦，也就是呢跟刘彦理的这个父母哦，关系还是很正常，完全没有异样。好，那重点来了，是说哎，二月十号的时候也是过年这个期间，他们有去吃呢这个屏东夜市的汕头火锅，这个也很好吃哦。我之前也有去，过年的时候人山人海都要排队，但他是九点多的时候才去的。重点是他发这个火锅文呢才29个按赞，其中一个就是徐小欣用私人账号按赞，这个就是在他们被羁押一个多月前发生的事情。你徐小欣不是说跟他们都不熟，不是一家人？那不是一家人，你看到火锅就按赞？照理来讲哦，这他照徐小欣一开始的形容，应该按怒吧？不是，应该连关心都不会关心，要么封锁，要么解除追踪，要么就不理会。是，因为照徐小欣的说辞，他有帮他们付那或处理那个利息嘛？那也就是说，这造成我很多困扰跟麻烦。既然如此，为什么在去年11月17号找他们办社群之夜，然后呢，在他们被收押前一个月发了一个其实很生活化、只有好友才会在意的这个火锅文，他就要跑去按赞？本来就是好朋友嘛，所以才会发生这样的一个状况。他们就本来就是非常熟的这样，那因此这件事情是完全没办法切割。他跟这个社摊的这个大姑刘向杰关系是一直到很密切，到可能到收押前夕都可能会有往来，因为他们就是关系就是非常要好。所以他们现在呢就有一个新的说辞哦，说是杜秉成，那就是他大姑的这个老公啊，他对家暴控制，意思就是说。这个社摊只有一个人有罪，就是杜秉成有罪。他透过、这个时候哈、姐姐的老公就可以真的可以切割了啦。对对对，因为毕竟自己先生的姐姐要切割哈、比较难一点。但是姐姐的老公，那真的徐小欣就可以把他切掉。对，他切割方法是说呢，因为有在办离婚了，就是刘子杰跟杜秉成在办离婚哦，然后也这个之前有被家暴，所以整个这个诈欺事件可能是被控制的。是，他说实是这样。但是各位观众要知道说，这个诈欺的事件按照剪掉目前透露出来的一些媒体的报道哦，是在去年下半年的时候，下半年就是七月到十二月嘛。但是呢，按照徐小欣自己讲，他自己打自己脸，他说这个保护令是在三月二十五号，就是收押当天，刚好那当天保护令下来。那你知道保护令的话，一般来讲的话呢，会和法院会核发是两周到一个月。那如果是紧急保护令越过法院的话呢，大概当天四个小时内就会出来。换句话说，在如果说真的是有所谓的家暴控制，让刘子杰不得不哦这个要跟着一起去洗钱的话，那照理来讲，应该在去年的时候，相关的保护令啊，还是措施都出来，然后离婚的一些相关协议也应该那时候要去做。因为徐小欣身为这那时候是市议员，后来变成立委，应该去协助这种受害妇女所遇到的处境。但其实他完全没讲，完全当没这件事。然后到今年的这个时候，三月二十号刚好收押当天才说保护令同天下来，那不就是表示说，就算我退万步，有家暴这样的一个事情，是也跟社摊是完全无关，因为时间点上面是对不上。涉贪的一个那个什么涉诈欺的事情是去年的下半年，然后保护令的时间是今年二三月的这个时候，所以这完全是两码子。有一点时间点上面的合不上。对，而且还有另外一个，这独家来看说，这个是杜秉成的脸书啊，杜秉成的脸书呢，其实一直跟这个刘向杰哎关系政治读心非常好，划重点。其实他这次是公开的，只是很多人不知道他脸书账号而已。刘向杰哎换了一张帅气的大头照啊，穿着西装啊，打领带。然后呢，结果呢，这个刘向杰这个是杜秉成啊。刘向杰就问他说：“为什么要嘟嘴？”他说：“因为想吃辣条。”他说：“吃完胖滋滋。”哦，这个就是在呢这个感情还不错的嘛。哎，去年五月十九号的时候发生的这个事情啊，就是那时候互动很正常，而且那个时候呢，林育伦成立的这个东林公司，就是负责洗钱的那个涉嫌洗钱的公司哈、已经成立了。四月的时候成立的嘛，那所以这个时候关系是还不错。
然后呢，这边呢也有那个讲到是说呢，在去年七月的时候，他们才有跟呢这另外的一些共同朋友哈，也就说起来，因为不是案情人士啊，去九份那边玩。哎，然后呢，这个也就大家看起来看的那个刘向杰的表情也是蛮自然的啦，也没有看起来像是有很什么异状，而且主动互动上面的话，去年的这个十一月十八号他就呢这个po了一个文，反正大意就是讲是说呢啊，这个文这个粉专不够专业哦，他老婆就刘向杰才是意大利的一个专家，那刘向杰有回应，就弄个可爱的丫丫的一个贴图都有回应，当然你也可以讲说啊，有些被受爆的这个妇女，她外在看不出来。所以说可能表面上互动都很正常等等，可是这至少在客观证据上跟保护令的这个时间是有明显的这个出入，保护令是在今年二三月的，这时候他可能去申请嘛，但是他涉贪的事情在去年的这个下半年，这是完全对不上。然后再来第三个重点是说，徐小欣他说发给他的这样的一个做社群之夜只有五万块钱，而且只做装法，这个事情你知道为什么会很等一下，我先这边我一定要插播一下，因为现场我跟万老师，我们其实都是有就是过去媒体经验的。我先跟大家报告，五万块发一个妆法，我是很想要请我们现在摄影棚里面的发型师出来作证，这根本是天价。我大概觉得这应该是属于 BLACKPINK 来台湾的时候这种高规格的老师，因为通常我是没有五万块妆法是非常贵的。非常贵，是天价。他大概是五十个人的妆法，是这意思？没错，就是这个意思。怎么可能会有人妆？一般来讲，其实我们不管是上节目或者是我们的活动，其实包含在里头。我们用比方说我自己，如果不想要麻烦节目制作单位他们的妆法，是我可能会请外面的妆法来。那通常一次最多最多，我讲最多哦，大概1500，差不多。就是妆是或者是发，那如果再更多一点，可能也许2000，也许他很难请，或者是怎么样大牌，也许真的到3000、3000、5000，就是等5000哦，5000已经是，我看5000已经是那种大家不是会看到什么女人我最大里面那种很厉害厉害的老师，都不到5万块，5万欸，去哪里找这么贵的？但做出来的妆法，是，对，对，好，等一下大家可以上网自行去 Google 一下他社群之夜的妆法。好，为什么我让万老师插播这个？是因为我要让朗东讲下去，太不合理了。他找了他大姑的公司，只给他花5万块的妆法，这个价钱不符合市场行情。但是其实你在文章当中有特别点出来说，真的是五万吗？还是其实包更多的事情，对不对？这个有意思的点是说，因为徐小静一开始说也不是一家人，麻烦人物两三年就有问题，需要他帮忙处理。他处理利息用次很微妙哦，是你帮忙付，还是你去跟像台北富邦或公股银行去谈说利息要降低？他没有讲得很清楚，他只是说要去处理这个利息而已，那这个要等徐小欣自己再去做解释啦。那意思就是说，他应该照理来讲，一看到刘向杰这个跟杜秉成的这个夫妇，心里就很不愉快，不想见了嘛。就是你搞到我夫家乌烟瘴气，你干嘛还来？你怎么可能？对，你怎么可能看到我要哭？特地还要去找他，在去年十一月十一，在他选择很重要活动，然后还给他一个5万块超乎市场行情的妆法。其实我想问的是说，到底他的这一场活动？他的夫家，他的夫家的姐姐的公关公司到底涉入多少？对，这有事情，因为现在徐小欣他又说，因为他呢，而且是在去年选前哦，他帮这个公关公司又开始讲话，说那个公关公司本身是正常公司，因为有分成坏公司跟好公司。那刘向杰有很多公，可是犯案的是林育伦成立的东林这家公司，但是刘向杰呢，他的这个公关行销公司呢，本身是正派经营的。他意思就是说，虽然都是负这个都背后都是同一伙人啦、啊，然后刘向杰还是公关公司的这个董事长啦、啊，就是涉诈欺嫌犯的这个董事长，但是那个公司本身是正常运作。目前案情的部分我们不讨论，因为第一个收押禁见当中，而且我们也不是检察官，我们不会知道。我们今天其实只是针对，就是说徐小欣他身为一个公众人物，身为一个民意代表，身为一个立法委员，过去他自诩自己是正义之身哦。然后呢，对于民进党有人只要跟诈骗犯有一张合照哦，稍微亲近一点，哇，被他讲起来，大概就是他讲的那个名言呐、啊，叫做什么？佛来杀佛，什么？佛来杀佛，鬼来杀神来杀神，哦，一副就是这个天地我最正义。但是遇到自己的事情的时候，想切割不了，
他昨天哭哭了，到底真的有这么委屈吗？